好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战舰世界舰长 JPG，我这一次终于成功改完音效了，非常愉快。这场开场已经到了14分钟了，我终于命中第一发，也不知道是对面走位刚好就没有跟我碰上吧，就变成这个情况了。好，我们终于如愿以偿嘛，终于得到改音效了。战舰世界这个游戏做的真的是非常贴切。各种改音效吧，自己定义都可以，没问题。我们这场是一个10级房玩的是腓特烈大帝。好，马上现在还没有到改音效的环节，所以我就先等一下，先做一点开场介绍啊。这次改音效主要改音效总要有一个主题嘛，对不对？我这次的主题就是JoJo的奇妙冒险。然后我是一个小宅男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选JoJo奇妙冒险。我们今天玩的是德国船嘛，德国工艺世界第一，德国散布渣世界第一，德国JoJo世界第一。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，知道的人应该都知道我想要干什么了。好，我们马上就把我的主炮，把我们的音效改成那个自定义档。好，德文 JPG。好，我们主炮跟副炮都有改过。我可能先讲一下，这个时候可能需要音效可能有点大声，所以这边赶快调小声一点。能救到多少人赶快救到多少人。这个其实试起来感觉效果不是很好。没错，就是世界一，我们修特罗海姆非常爽。世界一，我们不知道音效观众们听起来是怎样的？还是挺大声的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等一下继续往前走。我们副炮也是改音效啊，副炮就是连打嘛，连打，就想到某些众生词。好，我们这边继续看世界一的炮。是不是这感觉真的是挺有效果的我觉得，个人觉得还是挺爽的。世界一，我们常常在玩这种副炮流就会遇到，就是一次面对很多艘船的那种感觉。好，我们要来世界一了。这个都能穿。听到我的副炮已经开始动作了。副炮的声音相比主炮真的小声很多。我们真那个时候就是想说，你用左手打吗？不是，用右手打吗？也不是，难道是欧拉？我们副炮开始标记起来。也是有船就很快的被欧拉死啊，虽然不是我打的。欧拉真的还是挺爽的。原本想说截一个那个什么，一个声音就是一个副炮但是技术不足，太菜了。我们这边也是有对方一台机灵啊，这个还是挺伤的。吃了一颗鱼雷，这转不过去。小克利亚，好的，我们继续这场。马上，你看我们现在目前前面就是4台主力舰。你看世界第一的炮还是有点难受的。这炮打得有点水但是马上他们就要进入我的副炮范围。好，首先出云，乌拉打起来。这个感觉吧，真的，我觉得效果还是有的，我感觉挺爽的。各种欧拉，乌了，各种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会爆音呢，这是效果问题吗？我也不知道。然后可以看一下出云，被欧拉的非常爽。在下火烧云，然后马上就燃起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也是选择打 H1，就让要着火就全部都一起着火吧。
现在真的主力舰非常多啊！我这边前面就看了4台，我们前面就看了4台主力舰，我还想说每个人都来一把火，伤害就爆炸了。这个其实我有把对面出影的音效改成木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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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效果不太好啊，毕竟欧拉的声音在我们船上听起来太大声了。他们还有 C 开一击在，真是非常爽。其实这边应该要切 AP 打，但是没有想那么多，炮塔还没有转，现在也切 AP。好，我们现在换下一招北卡。哦，这个已经是撞3，其实我很怕出云来撞我，就他居然没来撞我。这个时候，其实爱荷华还挺聪明的，开始用 H1 打我 ，AP 打不动就 H1。我们一个人过来嘛，5000多啊！这个德国船真的太恐怖了。我们这一轮出云，等他完全出来之后，打过去，哇，一个装甲区2万，但是居然没收掉，还好我们队友帮我们给力的赶快收掉。我们继续欧拉打起来，哇，妈，爱荷华这一轮6000，受不了啊，还带火。我们也是继续打，反正一招一招打嘛，能打到谁就打谁了。这边也是赶快倒船，现在角度变得还是有点差，不过，这个船身太强了。世界一算了，就这样改吧，受不了观众自行右上角或者是跳过吧。哇，这真是我还是觉得挺爽的。我们是现在换下一个目标就是爱荷华。这个时候我想说，血量也不多，而且我们的补血的，我们马上就要好了，想说这边先逃一轮，靠这个石头帮我们扛一点伤害。我们依旧点燃着他，非常爽。哇，这轮过来8000也还行吧，没有打中装甲区都不是事，这都不是事。哇，1000还行啊！哇，这个真是太爽了。有听到迪奥的木哒的声音，那就是对面爱荷华的副炮，那感觉真的还挺爽的。反正也是这也是做一个效果嘛，总不可能每天打都在那边欧拉木哒，那玩起来真的有点累。好，我们继续来看一下。哦，有听到爱荷华的副炮过来的声音。我们被打了很多洞啊，应该是没有打穿装甲区的，对，没有被打穿装甲区，但是好，马上爱荷华又要出来了，谁一届？但是这个角度真的是打不穿，妈4个跳弹，真没办法。我们也是扛过这一轮啊，我们副炮一直在帮我们打，我就打这边，我就打了12万了，将近13万吧，这就靠这4艘主力舰。哇，通4000。我们这也是赶快一步一步收掉，一步一步。你有听到木哒也出来了，非常爽。赶快摆出屁股，赶快比较扛伤害。哇，又一轮过来，4000，哇，1000还行，都还行。我怎么又着火？这个着火真的忍受不了，我好不容易逃过一个死劫，马上就来一把火，那还是莫斯科的火焰呢，非常痛。那赶快，赶快切回 H 嘛，又要洗出影了。这个时候最让我难过就是，妈，这边居然是一台大河。却不跟我在那边一起嗨，受不了。我们这个时候也是继续洗出云，感觉穿身能力真的还是有点差，我个人认为。所以我还是选择打 H1，帮忙点燃他，帮忙破甲。你看，哇，但是这个时候真的让我没想到，完全没想到。完全没想到的是什么呢？就是 Torpedo is a tribal。
好，现在先破梗了。这个时候我还觉得，什么事都没什么，完全没什么事。哦 ，Torpedo is a back four， 我就我操，妈赶快让我过去！哦，这个时候也赶快开启了水底搜查。哎呀，到底是哪个王八蛋？太可恶了！哇，哇，还没有损管。哦，德文念起来真的是爽。赶快，赶快，赶快！10秒哦，真的是非常慌。哇，要漏水漏死啊！鱼雷是从后面来，我们要是赶快，想说后面应该有敌人，但是我们前面又要看莫斯科，打了一轮莫斯科。莫斯科，你头很硬是吧？我跟你玩脏了，用 H1 洗你，还是一把火，又亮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后面，喂，扬言，太不爽了，标记上去，乌拉乌拉，开始了。我们出也在木哒。好了，我们很快，小区主这个被欧拉死，这并不是问题。好，我们这个时候打出云，打上去，好，他并没有死。然后这个时候才发现一件事，那个建筑物居然穿得过去，有看到吗？那个建筑物居然穿过去了，穿过那个建筑物，妈长知识了，居然穿得过去那个建筑物，穿过去之后就把出云收掉了，太神奇了，隔山打牛。哇，那真的是收掉出云，我们的副炮已经打了356颗了，妈真的是，非常尽心尽力啊，感觉他们都没什么坏掉。看这个船身这样的感觉，上面应该死了不少人。然后我们修复起来，我们船身上的破洞又开始消掉了。好，原来是在这一面，原来那一面都没什么受到伤害。真的是，这个船铁真的是非常优秀。好，我们切回我主视角很可惜啊，现在对方已经934分，而且还2个点一直在加速如果还有时间的话，真想跟大和再一战一下，非常可惜，时间不够了。这个时候我们也想说，赶快去找大和，9.3公里了，赶快副炮再拼一波，而且大和火焰伤害打上去的时候，因为一把火的话烧大和的比例会烧比较多，所以血量，它会扣的比较快，而且我会赚比较多伤害，打的算不错吧，12把火，非常嗨。14万7，将近15万。马上出来，哇，莫斯科吗？先标记你再说。哇，这个莫斯科，你不是俄罗斯人吧？你是欧洲人吧？上来就是着火。谁开机？让你知道什么叫谁开机。着火我也会啊，怕什么？我还有副炮。乌勒。但是时间就这样子到了，非常无情。这一场我扛了非常多的伤害吧，我个人感觉命中143颗，尤其在那几个那个4招主力舰看我的情况，而且都是9阶、8阶、9阶的，都是跟我同阶级或平辈的感觉，真的是真的是扛了非常多的伤害。出云的主炮这一招应该是离我比较远的那一个吧。我们就看北卡19颗打我17000，全都是 AP，应该还算说得过去吧。而且我是撞在山上几乎不动，而且角度也没有迈头什么的。我的出云打了我26颗2万伤害也还行吧，撑得住了，已经撑住了。这一招应该是离我很近的那招出云。这个爱荷华聪明人 ，HEAP 交扎1万，然后还有他的副炮，然后还有他的 AP 19颗2万，也是算挺多了吧。这场总共打了916颗，命中374颗，帮我打16万。因为在打主力舰，所以效果其实没有那么好。打巡洋舰跟驱逐舰的话，效果就很好。那13把火帮我烧了4万，非常嗨真的是非常嗨。这一场又再度展现了德战呢扛线的那个实力，真的是。虽然说感觉玩大和话在那边卖头，他们应该也都得死，
不过我得战就是为了啊，我就是为了丢副炮嘛，所以我就必须慢一点角度嘛，这个就没什么办法。好啊，那这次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嘿，啊，如果之后也不知道，反正应该也不会了吧？就改素材这种东西，那有时候真的都一时好玩呢。啊，等下改天就把我的大号改成宇宙战舰大号，光速炮或波动炮的声音，拿来玩一玩啊。剩下这个就是娱乐啊，就好啊。那这次影片就到这里结束。好，老样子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拜拜。